会的女艺人蔡依林、刘湘子，不是啦，徐若瑄。哎，你什么都不选你自己啊？对啊，刘湘子，刘湘子也是有人想约的嘛？那个士官长刘湘子。好，刘湘子有没有？哎，这很糗，猜自己就没有朋友。不有，在这个单元里面呢，会告诉大家许多这个常识知识，还有一些网络上的新奇的事情。好，马上介绍两队参赛的队伍。首先介绍我们的湘子队，有我们美丽的湘子，还有超级可爱的人气佩珍，以及不可爱的爱晨。紧接着介绍我们的元昊队，有我们帅气的元昊，可爱的思嘉，以及很壮的道远。在这边跟大家提醒一下，我们第一回合有四题，但是呢，每一题里面呢又有五小题，每的一题是五分啦。OK， 在我们开始比赛之前呢，各位请把你们的这个信封袋，把你们的许愿卡，把你们愿望给许下来，好不好？许下来哦。对对对，许下您的愿望，我们将会为你实现。三，好漂亮哦。二，一，哎呦，这样子好吗？这样不好吧？我会害羞呢。超级一点通，我点你就通。游戏规则，请两队听完裁判念的题目按铃抢答，每答对一题即得五分，并有续答权，若答错则换对方答题，总积分最高者即为优胜，并有机会实现梦寐以求的心愿哦。来，生活题第一题，网络票选看电影最不能忍受的事情前五名，请抢答。答题。等一下，讲话太大声，有的更讨厌，对，有的他看过了，有没有？哦，讲义哦，还是讲剧情是最讨厌的，好讨厌，气死人了，我告诉你，是，就是讲话嘛，所以他们是讲话嘛，这应该统称制造噪音，制造噪音有没有？耶！跟我讲一个，什么？有些人喜欢在看电影的时候脱鞋，可是这个很少，会，这很少吗？这很少。我觉得吃东西吃重口味的有在电影院里面吃重口味的，在电影院吃食物影响到大家有没有？啊？上次的请坐啊，没有，踢椅背，一直踢到别人的椅子，影响到别人看电影有没有？手机没关震动，一直影响到大家的情绪，有没有？元昊队，请答题。没有。就是呢，我们在看电影的时候呢，前方或者是周遭的人一直四处的上厕所，对，走来走去，前面的人不安分，走来走去，影响气氛，有没有？啊？两队都没有答出来哈，两队都没答出来，所以我们来看其他的三个答案。这是网络上面票选，在看电影的时候不能够忍受事情的前五名，第一个是小孩子从头到尾一直哭，就占了32.9%。紧接着下来呢，就是像你们刚才讲的，他看过了陪人家来看，从头到尾我们还没看呢，他就一直跟，等一下干嘛？等一下会讲什么？哦，这个很难，只讲剧情占了13.5%。是，接下来呢，就是你们刚才都有讲到，但是没有拿来猜题的，就是对吗？有些人他脱鞋子让自己舒服，但他没有考虑到自己的脚有味道，真的影响到了别人，有10.1%。再来呢，就是坐前排的人，有人头发弄得太蓬太高，或者是戴帽子有没有不愿意拿下来？所以呢，这占了8.6%。还有呢，最后一个呢，就是一直抖脚，占了7.8%。紧接来第二题的题目，大家听清楚了。好，网络票选，告白以后最怕听到的五句话，请抢答。哎，不要再请作答。我觉得思嘉应该很有经验。告白者最害怕听到什么打枪的话呢？王思嘉用他惨痛实力和你分享。请抢答。哎，不要再请作答。我觉得思嘉应该很有经验。都已经有对象了。他或他已经有了男朋友或女朋友了。这样子有没有？耶！好，元昊队
请继续作答。年纪，年纪。哦，我们年纪差太多了。哎，我们年纪差太多了，有没有？啊，箱子队，请作答。就说他可以找到比我更好的女生。他可以找到比我更好的女生。装好人，装好人。拐转。你会找到比我更好的人，有没有？没有哎，我知道你不是我的菜，你是他的菜，这个太笼统吗？我妈妈不准我交女朋友，推脱嘛，推给妈妈了。简单总称一句就是，我们不可能，有没有？不，你在开玩笑吗？你在开玩笑，对，你不要闹了，你在开玩笑，闹了怎么可能？对啊，开玩笑的吧，有没有？来继续发言，借故尿遁，哎，还是会有那种不回应，鸡皮疙瘩会站起来，真的。小姐，我可以跟你做朋友吗？假装不认识，装没听到，好，装没听到，不讲话，不回应，不讲话，不讲话，不讲话，有没有？哇哦，哎呦，还不错，差一题哦，来，家人，家人，家人，就是道远，我妈不喜欢你，这也蛮有可能，就是家长不喜欢啦，用长辈来推脱，我妈妈不可能让我喜欢你，有没有？没，箱子队请作答。机会来了，那我们还是当朋友比较好。我们还是当朋友好了，我们当朋友比较适合。看到没有？对，妈妈就有经验，马上就答出来。我一直在拒绝别人，真的，我们是当朋友比较，我们比较适合当朋友。我们还是当朋友比较好，有没有？哎呦，好厉害啊！是的。网络票选告白的时候，最怕听到的五句话，第一名是我们不可能，马上就打你枪了哈，占18.4%。再来呢，就是很冷都不说话，让你很尴尬的，占13.7%啊。然后呢，有些人就很理所当然，因为我真的有男朋友或是我有女朋友了，占12.5%。然后呢，就像认识的熟人，可能认识很久了，突然跟他告白，他会跟你讲说，我们还是当朋友比较好，占了7.1%。还有呢，就是呢，打哈哈圆过去，蒙混过去，占了呢5.6%啦，好不好？了解。但是还有很多，比如说妈妈不喜欢，就是因为你，除非你带妈妈站在你旁边，啊，他跟你不告白，你跟妈妈跟你使眼色，但我觉得这不太可能。来，紧接着我们来到第三题，听清楚了，网路票选。最害怕室友有什么样的坏习惯？前5名，很简单啊，请抢答。哦，还是你会按？比如说东西乱，箱子队请作答。就是不衣服对乱丢，很脏。衣服乱丢有没有？就是带男女朋友回来，真的呢，那半夜我们都不知道往哪里跑呢。访客太多，有没有？有，就是乱动别人东西，对，就是会去用别人的香皂，用别人沐浴乳，会打开别人电脑，对，什么都当做自己的在用，对，太随便。这个其实会变成说你会讨厌跟他生活，没错，都是没礼貌，你被人家一直在卡油，对对，被占便宜。喜欢占便宜用别人的东西有没有？有哎，对对对，就这种人，生活习惯差太多。就是你可能在睡觉，他才刚回来。哎呦，像我们就有可能，对不对？对。哦，生活作息不一样有没有？有没有？然后再请作答啊！我想到我的朋友一个不爱洗澡，谁？我想到我们在拍《新兵日记》的时候，室友他不爱洗澡，我回去都第一个洗澡。哎，林道远他里面已经上榜有2样了，对不对？衣服乱丢，不卖东西，专吃别人的。对，他有，然后不洗澡，习惯不好。林道远不洗澡有没有？有哎，我想这个第一个你一定有，我想一下，体积太过庞大，占用太多空间，打呼太大声。打呼太大声，影响到别人，有没有？哎，箱子队，第一名是什么啊？请作答。百分比最高的耶，食衣住行娱乐，偷东西，会偷东西，手脚不干净，对啊，手脚不干净这种的，哎，对，这个还蛮恐怖了，哎，这还蛮恐怖，这好恐怖，这是引狼入室啊，对啊，偷一偷，有时候连男女朋友都偷走了，喂，哎，有可能哦，听过这种。
种的，有可能，有可能，有这种偷东西有没有？好，两队都没猜中，来，我们来看一下。哦，暗示中哦，你知道吗？因为哦，会一直有室友的，可能你工作上，你本来就想省钱，对，所以水电费都会分一半。但是如果你没有，就等于你自己是包下那个是一样。是，那我干嘛还要室友？对对，就是金钱上面分不清楚，这个就很让人家讨厌啦。这五件事情切记不要犯，不要说记住。你可能不止没有室友，你还会没有朋友，好不好？真的。来，紧接着来到了第四题。谢谢啊。第四题的题目是最推荐外国人的游客来到台湾必买的前五名美食伴手礼。伴手礼，这个简单，简单，简单，好不好？两队加油，抢答。耶！来，好的，台中的好了。凤梨酥，哦，凤梨酥有没有？耶！第一名，我知道，台湾茶叶。台湾出产的茶叶有没有？哦，然后还有臭豆腐，怎么带回去？带回去臭豆腐，臭豆腐，你刚刚挂给飞机上，你给我连关外一个。我觉得太阳饼试试看，应该会有。是啊，猜啊，太阳饼。哦，太阳饼有没有？不错哦，就是现在各个车站都买得到啊，也不用到台中。如果有机会到台东跟花莲一带买马吉，哎，马吉有没有？有，按照顺序哎，再来，再一个，再一个。元浩，你要想一下，不愧是元浩，你这个老饕真会吃。老饕，已经到台东花莲这一带的话，凤糖有什么？贡糖，金门的，对，金门贡糖，哎，金门贡糖也是一个很代表当地人物的，哎，也是，这到处都买得到。金门贡糖有没有？哎，是，我们有机会。那个啦，我们去宜兰不是有买那个什么牛舌饼？牛舌饼，对，牛舌饼，那个，因为他现在做，我上次才去宜兰有做20种口味，像是上次带你去买而已。对，元浩带我们去买那个超好吃的。请不要两队在聊天好不好？聊天就好，聊天。到底是什么？请作答。口味讲出来了，请作答。换我，牛舌饼，牛舌饼，奶油口味的。奶油口味的牛舌饼有没有？好，这四题呢，全部都已经开出来了，生活题。在这边向全国观众朋友报告一下，这一回合两队的分数成绩。在这边呢，我们的这个元昊队呢，得到的是50分。耶！相持队也不错，得到的分数是30分。哎呀，还行，还不错哈，两队都加油啦，有机会，有机会，是的。我们马上进入第二题。回合第二回合呢，我们的题目是娱乐题。我们是从业人员，跟我们是息息相关的。是第二回合娱乐题第一题的题目，请听清楚啦。男生的网友票选最想要约会的女艺人前五名。哎呦，网友简单票选好不好？请抢答。相持的，请作答。蔡依林，刘相持，不是啦，徐若瑄是很早期的呢。你好，意思是说很早？好，我跟你讲，她很可爱。徐若瑄，好，徐若瑄，嗯，对不对？好，我也觉得。徐若瑄有没有？你们这太不了解了，太不了解，请坐。你们太不了解了，我们叫专业的王思佳来跟你讲。我报一个给你听，可是我现在真的不太方便。那我来讲好了，没关系，你让给我们，我们来答。我们或者是我来说，让我们一起说。一二三，水塘有没有？元昊能否护航绯闻女友随堂，让她不负众望，荣登？我很想猜一个，可是我现在真的不太方便。那我来讲好了，没关系，你让给我们，我们来答。我们或者是我来说，让我们一起说。一二三，水塘有没有？还有，怎么是最后一名呢？你要开心啊，没人跟你抢啊，因为你的关系才最后一名。你希望他第一名吗？那你觉得第一名会是谁？我知道了。林志玲，林志玲有没有？
蔡依林的嘛，真的啦，对啦，因为网友善舞，对，蔡依林有没有？有啦，蔡依林，侯佩岑。没有啦，侯佩岑都已经结婚了，结婚就不能约了。会不会是那种之前不是有一个女生很可爱吗？林依晨，林依晨有没有？好，有第一名，哦，超过。那有林依晨，应该就会有杨丞琳。对，哎，杨丞琳一定是的。对啊，杨彩华，王彩华的杨彩华，印象啊，王彩华，杨彩妮，王彩华，你选一个，王彩华。我们尊重那个佩珍姐，对对，杨丞琳，杨丞琳，杨丞琳有没有？没有杨丞琳。最近有点算是单飞出来出专辑的 Hebe 有没有？哇，我知道了，都是比较清纯的嘛。对，来，请作答。我觉得李玉芬有可能。好，就李玉芬。李玉芬有没有？奇怪了啊！怎么办？选一个，换王心凌啊。好。哎，你怎么都不选你自己啊？对啊，刘湘子，你刘湘子也是有人想约的嘛？我觉得选你啦，你有机会。好，谢谢老师哦。有这个音乐我就够了，可是我还是猜王心凌。我觉得如果对啊，哎，时间太久了，快走我们哦。太谦虚就是猜你了。对，那个士官长刘湘子，刘湘子，刘湘子有没有？你看，这很糗，猜自己就没有哦。哎，你们节目怎么会作假？好歹给你主持人一个机会，裁判，你对我意见，你一直在那边 cue 我，讲刘湘子，讲刘湘子，讲刘湘子。他摆明要好糗哎，怎么办？怎么办？裁判都在 cue 了。哎，来，网友票选最想约会的女艺人前五名，我们的第四名到底是谁？请看正解。哎呦，我跟你讲，这题输也没关系，我就是要猜刘湘子。他们在说湘子，对你猜你自己啊。他过来看我，就这样。你摆明要抄他就对了。结果刘湘子有没有？哎呦，故意打劫。没有了，没有了。第二题的题目，请听清楚了。好，网络票选哪五位艺人的后代红的是最有道理的？哦，我知道了，最有道理的，好不好？很多 ，OK， 两队，请抢答。元浩队，请作答。赵又廷、赵爸爸、哦，赵树海大哥、赵树海大哥，对。赵又廷有没有？一定有。哦，谢霆锋，谢贤大哥，谢贤大哥的儿子。谢霆锋有没有？女生有没有小小兵？对吧？小小兵有没有？哎，好厉害哦！孔令先到。哎，孔令奇。孔令奇啊，那是孔是孔子，不是孔子艺人吗？是什么？哎，小梁哥有国外的人吗？没有。小梁哥，小梁哥，小梁哥有没有？不像他了，女生太哎呦，修片修很大，修片修很大，哎，他脸是黑色的呢。还有谁啊？好了，那孔令其实哎，不是谢金燕，谢金燕，哎呦，他妈妈是谢金燕，他爸爸是朱大哥。我想的谢丽金，谢金燕，嗯，谢金燕有没有？到我们的啦，啊，我们的，哎。我瓜哥嘛，我真的很想猜小珍哎，对，因为小珍就是算我的好朋友啊。我想到了，有一个男歌手，嗯，陶大伟的儿子，哎呦，陶吉吉，我们想选小珍，好了，没关系，我把小珍放在那第六名好了。对，是不是跟陶喆比起来？没有，因为上面都是男生，对，应该是帅哥，我也觉得应该是帅哥。好，不好意思哦，陶喆有没有？哦，各位，现在看到呢，就是网络票选五位艺人的后代红的最有道理的前五位，好不好？好。紧接着我们来到了第三题，网络票选网友心目中最具有正义感的五位电影明星，请抢答。
箱子队，请作答。我觉得郑义感那个谁啊，先是甄子丹嘛，哈利去福特啊，哦，甄子丹对不对？最近叶问对，甄子丹有没有？是一定有的嘛？李连杰有没有？哦，李连杰，李连杰，黄飞鸿什么的，李连杰有没有？哎，还有再来再来，成龙大哥，成龙，成龙大哥有没有？哎，元浩对，双手答没有，布鲁斯威利或是威尔史密斯，威尔史密斯，对，威尔史密斯 ，ID Four 没有，耶，哇，好帅，帅。布鲁斯威利很有可能，布鲁斯威利有没有？耶，很帅，帅哦！周润发，周润发，发哥，周润发有没有？相似队，丹佐华盛顿，丹佐华盛顿，对，丹佐华盛顿有没有？哎呦，有哎！进入第四题，网络票选网友心目中内衣女王。前五名，台湾，好不好？台湾，请抢答。耶，杨锦华，杨锦华有没有？哇，第一名哇！他拍的那一李玉芬，李玉芬有没有？哇，你有研究哎！白欣凯，他有拍。白欣惠嘞，来，请作答。白欣惠，白欣惠，白欣惠。白欣惠有没有？哎，白欣惠没有哎。我箱子队，请作答。林恩，林恩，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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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既然他把发球权都交给我们了，我们也只好把他请出来了。谁啊？隋唐。啊？隋唐有没有？哎，对呀。有一个他有，就是有争议性啊，陈乔恩。陈乔恩有没有？哎呦，哎呦。好，你讲你喜欢的林恩嘛？林恩，对啊，他很蛮代表的。林恩有没有？他一定就是安心雅，没错。安心雅，安心雅有没有？在这边呢，向大家报告一下这一回合的成绩。相持队总共拿到的分数是40分，元浩队55分。两队两回合的总成绩，相持队是70分，元浩队是105分。你们是获胜的队伍，来吧，完成你们的愿望。谢谢。哎，为什么每次都是惩罚我？喂，元昊私家谈爱成下巴，其实是来。哎，我们这三可是这样子很棒的呢。等一下，你们是输的。哎呦，你看我一直在乱抢答，我就是想加一个无限的记号。我跟你们讲，你们这样真的很不对。我，你要加个裁判嘛。超紧，打得超痛，很紧哎。不要动，我来，看着镜头。你看镜头，很紧也是因为你脸大。站好，来，我秀秀你啊！对呀，该不会弹完有亲亲吧？没有这种东西。有啊，有啊，有啊，有有有，亲亲。趁。要收音，收音，要收音，收音，收音。还有收音啊！要要要，要大要大大听到。爱晨，我们不可能。亲。我可以让你有选择，你要元昊还是思佳？没有，还是我来好了，我来好了。不要不要不要，元昊对我都是残忍，他从来没有对我下手亲过。你不要快点啦，好啦，下次愿望要好好写，一定会赢。哎呀，欢迎你，下次可以再来，好不好？好好加油，记得周一至周五晚上7点半也要锁定我们好看的新兵进行曲。